如果7月5号真的是世界末日，就想做什么不留遗憾的事？我选择去开飞机。放在 bucket list 好久的开飞机，我在2025 100天不遗憾挑战的第50天达成了。搭过无数次飞机，第一次坐上副驾驶座，亲自体验驾驶轻航机，那瞬间感觉自己是 Top Gun 捍卫战士。飞越山峦、溪流与田野，看着越来越小的屏东部落，那一刻真的好像看见台湾。我第一次从空中看见我的家乡，熟悉的土地好美，好珍贵，因为意识到家乡的美丽而感动到欲泪。一位勇敢挑战 bucket list 的自己，深深骄傲与感动。那你呢？你想完成的不遗憾清单是什么？留言我想开飞机，私讯给你轻航机基地与行程。我是 Wan， 愿我的人生终不留遗憾。分享给那位你想一起不留遗憾的人吧。